门口给小鸟们放的有西红柿，只看到大嘴它们过来吃，没有看到土话梅蛋蛋，不知道它今天跑哪儿去了。我们得去这附近找一下它，看一下它在哪里。听到那下面有土话梅的叫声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我看到它了，刚刚在这里飞了一下。蛋蛋，哦，这里好大一群。这是野的。旁边有一块玉米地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它果然在这里，在这啄这个一个烂玉米，这别人丢的，跟野的土话梅玩到一起去了。玉米杆砍倒了之后，这些虫子都出来了。这种蜘蛛是地蜘蛛，一般的都是在那个田间比较多。小鸟非常喜欢吃这种蜘蛛，这看上去是一只母蜘蛛，背上还背了一个卵，那里面装的全部是那个小蜘蛛。这有蜘蛛、蚂蚱，到处都是，特别多。这里离家门口不是很远，它顺着这后面就飞到玉米地来了。这是刚刚收过的玉米，它在那个叶子下面翻虫子。看到我来了，扇着翅膀，特别亲热啊！哼，这给我盯着干嘛？它看到我手上拿了个小瓶子，想上来找我要吃的，想吃瓶子里面的虫子。打开给你吃一点吧，看你抓虫子抓得这么辛苦。哎，这后面有一只地蜘蛛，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快给它抓住！现在没心思抓了，只想吃瓶子里面的，想不劳而获，着急了，呵呵，把瓶子都啄翻了。好了，我来给你打开。本来想让它抓一个地蜘蛛吃的，来，蛋蛋，来上来，上来，上来吃，还等着我喂它。在这里面，这里，你这眼睛是怎么回事？真没看到啊！来，上来，上来，让它跳上来。不站在手上不给你吃，你是不是傻啊？隔着瓶子这样啄，能吃到吗？来来来，这个智商跟松鸦还是差远了，傻乎乎的，看着透明的，他以为在外面都吃得到，傻到无药可救了。总算是知道上来了。看来自己在外面找虫子还是挺费劲儿的，半天也吃不饱，难怪他看着小瓶子这么激动，一直可以狂吃，这多轻松啊，不劳而获的吃，哈哈。这吃了几口啊，顶他找上半天呢，这就吃饱了。跑了，吃完了招呼都不打就跑了，害我追了半天。可能是听到这边有他的同伴，他飞到这里来了。
再往里面飞我就进不去了，这全部是杂草，好深的杂草的。来，再骗它吃一点，对，再来吃点。吃饱了不要了，它不吃了。又飞过去了。蛋蛋，别激动，别激动，跑这么快我都跟不上了。来摸一下，摸一下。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跑到这里面去了。看一下它在这里面干嘛。啊，这个路太不好走了，全部都是水。这在这儿。别跑，别跑！好不容易跟进来，它又跑了。这里面我可跑不过你。来摸一下，蛋蛋，蛋蛋，蛋蛋。哎，哈哈，被我抓到了吧？看你还跑不跑？招呼都不打，都急着跑。好久没有摸你了。来，来来来，给你挠一下脖子，摸一下，捏一下脑袋。是不是一段时间没有给你挠痒痒了？妊娠了，马上就进入睡眠状态了。呵呵，看，感觉还在啊。真的有好久没有给它捞了。刚才说要摸它，它吓着就跑，不让我碰了。睡着了。哼，别动别动，来，尽情的享受啊。舒服吧？这处于换毛期了，这下面又长出来了一些羽毛。换一遍，这边挠一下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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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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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没挠。全方位的，舒服吧？跑了，不让捞了。好了，喜欢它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经常带大家跟它一起玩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